海南四大名菜，您再说一遍。文昌鸡、家鸡鸭、家鸡鸭、和乐蟹、和乐蟹、大乐蟹、东山羊，嗯啊，还有羊肉啊，羊，好嘛。这个东山羊就是在万宁那边的，好，万宁的国豪中原传播大陆顺山。万泉、石壁、龙江、阳江，啊，万泉也是琼海下边的一个镇，对，啊，是万泉河是吧？哎。